好，我们到目前为止呢，已经给大家讲了前4章的内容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开始第5章的内容。第5章内容呢，我们叫谦虚学习啊。这一章内容呢，其实内容也是比较多的啊。我们在学习谦虚学习之前呢，首先了解一个工具啊。这里面我们用的是 FastText。这个 FastText 相比于大家啊，应该不陌生。咱们在什么时候用到过？咱们在第2章文本预处理获得进行 WordWag 那个词项的训练的时候，我们用的 FastText 工具，是不是？哎，所以说大家已经不陌生了，而且已经安装完这个包了。那么这个 FastText 呢，其实有2大作用啊。其实我们之前训练词项量呢，只是它一种功能而已。它其实还有一个功能叫文本分类啊，我们可以直接用 FastText 做文本分类。其实大家接下来做第一个项目的时候，应该第一个模型接触到的是用 FastText， 啥意思呢？就是这种模型它有个好处，什么好处呢？它快。你通过它的名字你就知道，它叫 Fast。就是说你要拿到一个项目，你比如说你们领导安排你要做一个文本分类项目啊，也告诉你有数据集了，但是你现在在选模型。哎，你怎么选型呢？你也不知道是 RN 好，还是 LTM 好，还是以前学的 SOM 好，还是未来我们要搞的那个 BERT 模型，还是 Transformer 这个好，你都不知道。那这个时候你想怎么办呢？哎，你想起来有个工具叫 FastText。这个工具有个好处是什么东西呢？你可以做一个 baseline。什么叫 baseline 呢？ baseline 叫基线，我们称为是 baseline model， 叫基线模型。比如说你用 FastText 直接对你的数据集进行分类，训练完之后你会发现，这个 FastText 模型训练好的模型，这个准确率能够达到80%，那你心里就有底儿了。什么底儿？以后你再换任何其他模型，不能低于这个80%的准确率。能理解我意思吗？所以说 FastText 可以做一个基线模型，作为一个参考。就是说不管你换任何模型都不能低于它，你要低于它，那还不如不换呢。能理解我的意思吗？所以说它是一个快速能够检验这个数据，包括这个模型效果，给我们进行一个参考值的啊，这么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。那么 FastText 我再强调一遍，它有2个大作用，第一个叫文本分类，第二叫训练词项量。那么 FastText 这个工具包有哪些优势呢？其实正如它的名字一样，它可以在保持较高精度下快速的进行训练和预测，是 FastText 的最大优势。另外呢 FastText 的优势的，为什么它会这个优势怎么产生的，或者它的原因是什么？首先它的内部结构非常简单。其实 FastText 本身呢也是一个模型，只不过我们称之为它是个工具而已。它本身内部呢就是个模型结构，但是内部模型结构其实看上去非常简单，但是因为它有一些选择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整体构成了一个代码，这个逻辑还是比较复杂的。模型虽然简单，但它逻辑复杂啊。有兴趣的话，你可以看看它的源代码，但是我估计你打开的一瞬间，你就想给它关掉啊，这没啥说的啊。然后另外呢，它之所以又快、精度又高，除了这个模型简单之外，还有一点就是它在训练词项量的时候，你听清楚啊。我们没有说它在进行文本分类，我们说的是它在，如果你用 FastText 是训练词项量的时候，它使用的是层次扫麦结构。哎，什么意思呢？其实这句话呢说起来有点怎么说呢，有点局限。我给你扩充一下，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我们用 FastText 模型训练词项量的时候，其实是可以选择一种训练方式的。什么训练方式呢？就是说我们一开始你想想大家，我们不管用 CPU-W 方式也好，还是 Skgram 模式也好，我们训练词项量的时候，我们最后那个预测的时候，我们最后预测是不是要和真实的万豪老编码做损失啊？你还记不记得我们那个例子？是不是5个单词？是不是5个单词 ？Hope can set you free， 愿你自由成长，还有没有印象？真有假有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，我估计你也忘掉了。你看我们训练词项量的时候嘛，这不是 WordWag 给大家讲这个原理的时候，这个是不是Hope can set you free 啊？你在计算损失的时候，是不是最后要预测5个概率值啊？你是不是要对它进行扫到 max 啊？好，这个倒还好哈。但是假如说我现在问你，如果说我的总词汇量达到了4万多个、5万多个、几万个，你最后预测的单词个数是不是得5万个呀？是不是5万个？那你是不是要对这5万个结果进行 softmax 的进行规划处理啊？然后再预测最大概率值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
是不是？那这样的话，你没有考虑到什么问题啊？你在超多类别下去计算，你这个参数量会非常大。你想，你4万多个呀，你也不是5万多，比如说就5万多个单词嘛，你最后一层预测出来5万个单词，你要和真实的万豪罗密码进行对齐去计算损失，那这个数量是庞大的，而且你的计算效率非常慢的。所以说，它在里面实现了一个结构，这个结构叫层次 Softmax。什么是层次 Softmax？ 其实它本质啊，这个层次 Softmax 呢，就是一层一层一层，本质是什么？本质是个二分类啊。但是呢，接下来我在第2章的时候会给大家讲解这个层次 Softmax 的原理，希望你能简单的理解一下啊。但是它不影响我们整体的一个使用，我只需要你理解它的原理就可以了。因为面试的时候会有可能问到这个地方，他会问你 FastTest 为什么能够训练特别快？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就是它使用层次 Softmax 的结构啊。等一会儿我给你解释，你先知道有个概念就行了。另外 FastTest 里面它还用了 Ngram 特征啊，添加这个特征来弥补模型的缺陷。其实添加 Ngram 特征的目的就是提升模型的精度，所以说它还用了这个方法。因此这3者综合起来来说，这个 FastTest 能够在保持高精度情况下快速的进行训练和预测，这是它的优势的产生原因。我再给你强调一下 FastTest 优势的原因：第一，它内部网络结构本身就比较简单；第二，它如果进行持续性的训练的时候，本来要计算损失的时候，我们用 Softmax 来计算，但是它使用了层次 Softmax 来进行改观。然后第三，它用了 Ngram 特征添加来弥补模型的这个精度的一个缺失啊，就这个意思。这一点希望大家去了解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下 FastTest 的模型结构。至于它的安装，我们之前已经实现过了，不再说了。啊，这样吧，我先把这个视频暂停一下。